我不怪邱东阳，他跟所有人一样，看我的时候，两只眼会望向不同的方向。向上，他们看到的是堂堂市局刑侦总队主管副局长陆正刚；向下，就是我这个看似受人待见，其实却总被人忽略的儿子。很多生活中算不上问题的小事，到了我这儿就会显得很纠结，就好像邱东阳伸出来的那只手。不接受自然显得陆公子不可一世，接受了呢，等于承认了父亲的阴蔽。其实无论我怎么选择，大概都不会改变别人的看法，甚至于很多时候，我自己也这么觉得。陆明家这3个字，更多的含义不是警察，而是一个光鲜的摆设。7·14之后，我申请在秦池手下做事，原本是因为他是唯一活下来的我熟悉的领导。现在看来，和他的相处反而最舒服。他也许忘了我是谁的儿子，或许根本就不在乎。看着眼熟吗？这不是娄姨吗？哦，不沾亲，不沾亲，不沾亲。娄姨那个姨是颐和园的姨，不是阿姨的姨。反正乐得同音啊，又是老辈儿，所以大家呀就套近乎这么叫着。找我什么事？老太太来咱们队里啊报失踪案，但是不够受理条件，结果人家点名要见你。我想把老太太请到你办公室去，老太太倍儿有个性，偏不去，非要在这儿等你。你赶紧接待一下。既然不够受理条件，那更不应该给她搞特殊对待。人家老太太之前可是咱们局里定点医院的大主任，小陆他爹和你叔叔秦莽，当年受了那么重的伤，都是他救过来的。而且退休以后还办了一个专门收容服刑人员子女的学校。你说说，这是多大的善举啊！谁是他救的，让他找谁去。人年重晚轻啊，就小陆他爹见到都得礼让3分的。那就找他爹去，找我干什么呀？你怎么油盐不进呢？你他比你小5岁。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正怀着他，那时候你还没上小学呢。你父亲工作那么繁忙，可还是带着你来医院照顾你叔叔小莽。这麦克风没开啊，他应该听不见咱们说话。他是个称职的父亲，既坚持工作，又不忘顾家，不像我。我不是个称职的母亲，我无数次的把孩子放在幼儿园里，忘了去接他，一辈子了，我都没有太在意自己的孩子。现在老了，他突然不见了，我才发现我离不开他，我不能没有他。您喝水，针管都给您画好了。你也带徒弟了？没有没有，是我的助理小陆，陆明佳。郑刚的儿子啊，你爸爸怎么样？挺好挺好的，您老还挂念着他。坐。听说你刚死里逃生，上次你叔叔小莽的追悼会，你爸爸哭得跟个泪人似的，我看你站在边上，眼睛红红的，
可一滴眼泪都没流。我当时还觉得奇怪，按理说你跟你叔叔小莽的关系走得更近，因为这个好像你们父子的关系好像不是太好。嗨，你看我这多嘴。我跟我父亲有什么问题吗？没有，我就是觉得你对你父亲不太公平。哪方面？你叔叔小莽确实是一个好警察，可是一个好警察不见得是一个好父亲、一个好母亲呢。你看我，小凯这事儿还得，所以不能用一个职业的标准去衡量一个父亲。你受伤和战友牺牲的事儿我也听说了，看你们刑侦的都是出生入死啊。小凯眉骨边上也有一个伤疤，是他上2年级的时候在路上磕的，当时我也没在意，没带他上医院去缝，结果落下了一个疤。老爷，你放心，我们一定帮你把小凯找到。其实都一样。面部一旦有了开放性伤口，即使再快的就医，缝合之后还是会留疤。还是我太粗心了，太粗心了。哎，您是？修处。哎，放他进来，那是我请来的。嚯，这专案督察就是不一样啊！这场面，胡队，714这案子，你应该了解得很清楚了吧？您应该更了解。那我们就不绕弯子了。市局指派了你和我来开展工作，我们俩应该是同一战线的人。同一战线。你到西关支队应该是去调查秦池的，对吗？哎呀，这玩意儿还挺重啊！哎，你说什么？你到西关支队当支队长，应该还有别的任务。瞧你这话说的，咱俩一样干工作呗。不过我可告诉你啊，我身上是1枚锦囊，2枚密诏，查案我帮不了你，就更别提能帮也不想帮这段了。咱俩呢是井水不犯河水，各司其职就好。不过你这个案发现场置办呢，倒挺高大上的。得了，撤了。哎，条件反射，没有别的意思。但有些事情我还必须得问。其实我特别想问你一句：像你们这种专查自己人的，出过外勤？是，在很多人心里，干我们督察的就是个闲职，而且是专门找基层人的麻烦。但是我心里明白，你心里也应该明白，一旦警局内部出现了问题的话，危险就更加的严重了。所以在这件事情上，不管是责任也好，义务也罢，总得有人来干，对吗？话是没错。所以我想修处，不管是办案还是查人，你能不能别再烙饼卷手指头，自个儿咬自个儿了？你到底是什么意思？
15个人，16把枪，近200发子弹。出过外勤的人一看就明白，像这样的现场，几乎不可能造假。也许你摆了一堆的模型，从当中找出了什么纰漏，你就认定可以坚持查，一直查到底。但是在我看来，所有的事情极可能是自然发生的，也就是说，你认定的纰漏和疑点，必定存在着某种合理的解释。可是唯一存活的人他不开口，你让我到哪儿去找合理的解释？9个卖军火的举起10把枪来，在这么一个封闭的建筑物内，李超他们穿着防弹衣，真当自己刀枪不入了？你是想告诉我，西关支队这次出勤，除了规模和配置上来看，他们本不想，不，他们压根儿就没有想到会碰到陈曦一伙人，对吗？为什么不查查那9个捣动军火的人为什么会来这儿？部队，谢谢。秦队，这位是一个人的妹妹。来，趁热吃。你上车上把我那小黑包拿过来。放开。哦。这小子是85年出生的，7岁的时候呢，娄姨离婚了，他呢跟了母亲，等于是娄姨把他带大的。17岁的时候，这是他第一次工作，因为盗窃客人的财物被拘留了，后来呢被他们开除了。21岁更精彩，您听啊。万英市场7行霸市，强买强卖被行政拘留；甘市口茶楼赌博被行政拘留。23岁进入了老鼠会，他跟他当时那女朋友啊进入了一个传销组织，待了有1年的时间。后来这个传销组织被公安机关连锅给端了，他俩也进去了，3天就给放出来了。可能因为也不是什么核心人员。2个人后来在中轴路开了一个酒吧，他雇了一帮女孩结果涉嫌组织卖淫。12年，酒吧被查封了。实施抓捕的时候呢，让这小子给溜了。1周以后，他是被娄姨亲自送去自首的。这次定的罪名是敲诈勒索，判了1年。刑满释放不到1个月，又进了戒毒所。3个月后回家探亲，就再也没回来。情况大概就是这样的。看完这小子的履历啊，我都觉得我白活了。您看，哟，陆哥，请说。确定失踪了吗？娄姨给了我一个地址，一个电话，电话我打了，已经停机3个月了。拿这干什么？您不是说您疼吗？不疼了，拿走。你特意支开我的，就是为了讨论怎么处理我吧？不是我们没把你支开，你坐。别坐了，走吧。局长。警察同志，哎呀，我这房子租给他，真的是找8辈子没了。这欠了半年房租不说，东西也不搬。警察同志，您说我能不能强行给他搬来？来，这个。这儿你得找法院呀。警察同志，来，到了，慢点啊。
师傅，你有多长时间没见着范凯了？咋说也得有好几个月了吧？他一个人住吗？跟了个小女孩，挺年轻的，18、19岁。长什么样？哎呀，能长什么样？头发五颜六色的，衣服上一堆铆钉。来，进吧。好。秦队，从他这衣橱看，能穿的衣服全拿走了，应该不是匆忙走的，是搬走的。你回头查一下，你之前说那个跟他一起搞传销那女孩，看看是不是房东师傅说的那个人。哎。这也看不出来他搬哪儿去了。撤吧，把垃圾桶带上。行。至少能确定他跟一个女孩住在一起。最经济实惠的追龙套装啊！这小子还吸毒呢。把这个拿回去验一下血型。哎，哎，陈队，哎呀，邱督莅领我们队，还不进去谈，有什么指教吗？哎，这位是？啊，这位是向阳支队的肖闯啊，跟周巡对调了1个月，过来帮我忙的。指教谈不上，只要不遭人烦就行了。我过来找关队，是想请关队帮个忙，当然了，是在保密的前提下帮我查个事儿。我能帮什么忙？我想关队应该清楚我在查什么案子，对吧？刀刃向内，绝不护短，无非就是清查内部的问题嘛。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秦池的叔叔秦莽，应该是你师傅吧？谢谢提醒。关队，你别误会，我呢只是想从另外一个角度查一下切奥斯案里的一个疑点。你看啊，西关支队以配有轻武器的6名警员，去面对9名全副武装的犯罪分子，同为支队长，你会怎么想？你是要我去查那些贩卖军火的吗？以专案组掌握的证据和线索来看，陈曦一伙人是在案发前的1个星期到的金港市的，并且和一个外号叫妖姬的人联络过，也很有可能就是这个人为陈曦他们提供了落脚点。接下来的事儿我就不好查了，但据了解，这个外号叫妖姬的人经常出没在你们所管辖的辖区内。混街的小角色。接着说，其他就没别的了。但是我想，如果毛病出在陈曦那边，就不关西关支队的事儿了，我也就不用求爷爷告奶奶麻烦这个麻烦那个了。一句话，只要你们长风支队愿意帮这个忙的话，将会大大提高我们的办案的效率。于私呢，也算是帮你师傅那个侄子的忙了。知道了。
会儿去查个案子，你坐在车里等我。我不在这儿。那我给你拿点钱，你去打车吧，到我家小区附近等我。不去。好吧，那你随便吧。你把那个小黑包给我。我告诉你，别以为吃过那点东西就可以随便对我发号施令，我不欠你什么。我也是这么认为的。你也别妄想我会放弃报仇，即使你道过歉。你也别太挂在心上，本来道歉也就是个客套。我就知道，你根本不是真心悔恨。你让我悔恨什么？悔恨当初没有让他把我杀了是吗？可你是警察，警察应该死吗？你可以打伤他，你不……如果我只是把他打伤，那结果就是我被他打死。请问我死了，你会去道歉吗？也许你会，但是有用吗？死面前，所有道歉都是客套。就像我现在给你道歉，你接受了吗？哟，小陆啊，今儿咋有空到我们单位来了？有一个物证的鉴定结果，我来取一下。啊，取到了啊。对，你们还不认识吧？这位陆明佳警官，市局刑侦总队陆局长的公子，我们单位的夏老师，也是你们秦队长的心理辅导员。你好，夏老师。你好。行，那你先忙，我们进去了啊。走。夏老师啊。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一下您。哦，那你们先聊。那个秦队的情况到底怎么样了？从目前的情况来看，他已经呈现出某种记忆重组的征兆，但是并没有出现情绪紊乱的表现。总体而言，值得庆幸。我没太听明白啊，值得庆幸是指的哪一部分啊？我的意思是说，他以后会有什么表现吗？社交障碍。一个支队领导有社交障碍，怎么能值得庆幸呢？也许吧，他至少不会在乎你的父亲是谁。哎，您好，您是理发还是？警察办案，我给你打听个人，大概18岁左右，头发应该是杀马特造型，奇装异服。您找的这个姑娘，手上有没有其他装饰啊？就类似于这种水钻之类的。看有没有什么长相特征能告诉我的？脸色可能会比较苍白，眼袋会比较重，精神可能也有点萎靡不振。再有就是，这个人应该2到3个月没有出现过。我没见过这个人。哦，我想起来了，是有这么个小姐姐，跟你描述的很像，福建口音，确实好久没来了，是不是回老家了？福建口音？对，不是本地人。不是。秦队，我已经拿到鉴定结果了，咱们哪儿会合呀？
队里汇合就行了。哎，结果怎么样？哦，查出来了 ，A 型血，而且幸运的是，上面还找到了半枚指纹，我已经发回队里做比对了。他这个前女友应该是有案底信息的，你查一下哪儿人？我查过了，他叫王小旭，金港本地人。金港的，本地的。那可能不是他。范凯跟他之前的女朋友在开酒吧前后的时候就已经分手了。我已经找宣南支队的人问过了，目前的下落呀，没有人清楚。都这么长时间了，他再找一个新的女朋友也不奇怪吧？咱们现在也没有什么可跟人汇报的进度啊。哎，对了，秦队。是秦队长和陆警官吧？我义母正在处理点事儿，让我和父亲出来迎接二位。啊，我父亲和义母分开后，关系一直都很好。退休以后呢，经常过来帮忙，时间长呢，索性当点事儿来做。这是范杰，是我。来，二位里边请。娄姨不是有一个前夫叫范玉儿吗？这是她前夫再婚以后生的孩子。之前呀，在这个新加坡留学，人家国籍都拿了，就是为了支持二老的这个公益事业，国籍都不要了，回来帮他。二位警官，这位是我父亲。你好。哎呀，欢迎二位警官。你忙吧，我带他们去走走。好，失陪了。请这边。咱们这儿一共收容了多少群？啊，这里有167人，加上其他的分支机构，近4000人。我们不提倡用收容这种说法，来这里，是我们的愿望，也是孩子们他们自己的选择嘛。4000个人，那这每天开销也不少啊，资金来源有保障吗？个人集资和社会募捐，勉强还能维持。那按照正常来讲，这些学生会在你们这儿待到什么时候为止？应该到16岁，也就是合作院校愿意提供义务教学的年限。然后呢？他们要是能够考上高等院校的话，我们可以继续出资，让他们继续上学。别的呢，我们会联系一些用人单位，或者直接把他们送到有合作关系的技校去。有没有人不想离开呢？当然可以了。这样一来，他们的身份就会变成志愿者了。我没有别的意思啊，我就是想问，有没有那种既不想工作，又不想上学，还不想当志愿者，就赖在这儿不走那种啊？原则上，这种情况不被接受，但实际上呢，一来很少有这种孩子，二来我们就是把他们留下来，这时间长了，自然也就成了志愿者了嘛。听好了，我要你。我现在没时间，过1个小时再谈。我警告你。总之啊，我们的原则是，无论是否成年，我们永远都尊重孩子们个人的选择。我明白了，他们是把您这儿当家了。不，孩子们都会长大的，将来都会有自己的家，或者等他们的父母心满释放以后，那儿才是他们的家。这儿啊，只是个地方。我们俩的分歧只在于，我觉得他一天到晚就知道工作、手术啊，根本就不顾及小凯。后来退休了，他倾其所有开办了这里，
我才明白，他是不希望再有更多的孩子因为家人的疏于照料而变成小凯那样。小凯是我的亲生儿子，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才好。他放弃了小凯，但却给了更多孩子们一个选择。你的数学考试成绩1等，你呢？上周跳绳的成绩还没达标吧？可你们这2项是小峰的强项，他笑话你们了吗？没笑话。可小峰呢？英语单词不过关，你们却笑话他，这合适吗？所以你们要记住，不要拿自己的强项去笑话人家的弱项，懂吗？有些孩子愿意选择，也有些不愿意。我在想，他只是希望，当这些孩子想要有所改变的时候，把这个选择留给他们。我们还没有找到他。他现在在跟一个女孩同居，但这个女孩应该不是跟他一起服刑的那个人。您知道他的身份吗？你儿子在吸毒，你知道吗？秦队，咱这事儿还没最终确定呢。猜对了。他在吸毒，所以一旦他被找到，有可能会被因为持有毒品而拘留，甚至是被送去强制戒毒。所以他目前的情况不是严格意义上的法律层面上的一个失踪。我也实话跟您讲，现在这个情况不是我们这个部门的职责范围能管的。一某，向阳区羁押的那2个孩子，今天晚上就要放出来了。您之前让我过去接他们，问问他们的意愿。像这种治安违法犯罪的，好几次出事，都是因为他们这种。我觉得没必要了吧？试试吧，总得试试，也应该试试。唉，你们回去吧，路上开车小心一点。你穿的这么单薄啊，再下2场雨，天就凉了。快回去吧。我们也试一试，我们再去试试找一次，但是时间实在撑不了太久，最多只能1天。你们查到哪儿，把结果告诉我。什么时候跟人来的？管不着。对，好。这里边的孩子，他们的父母都是罪犯。哦。这就是你们警察干的人事。把他们家里干了坏事的人抓进去，才是我们干的人事儿。哎，来给爸啊！您怎么来了？啊，我看见你车停在那儿，我估计你在呢。后勤每年都要淘汰不少东西，我就把它都拉过来了。
看看有没有这儿孩子能用得上的。天冷，你说什么？娄毅说，再下2场雨，天就该冷。我希望你一定想办法找到他儿子。我们已经答应多给他找1天了。他的事儿，你值得为他付出更多的时间。但这不属于我们的工作呀。寻访失踪人员怎么就不属于你的工作了呢？金池啊，你，秦叔，那我们先走了啊。哎，再见啊，师傅，拜拜。哎，辛苦啊，辛苦辛苦。哎。我有时会做一个假设，在假设里，我不是陆正刚的儿子，那么一切就会顺理成章地好起来。可笑的是，我想当然地在假设中认定，不做权贵子嗣，就必然能生活在正常的家庭里。可我却不曾想过，也许自己会落入某种更糟糕的境地。这大概就是孩子气、幼稚、不满足。任性的以为世界的中心就是自己，抵触家人的关爱，漠视他们的牵挂。不过对我而言，这更像是一个死循环。在如此强大的父权保护里，我恐怕很难长大。确定吗？我说过了，你尽管放弃，把地址给我，我保证没有人能活着离开。好好跟你说话不行是吧？非让我把录音公之于众，行不行？你到底是谁啊？听好了啊，要把录音拿回去，你得帮我办件事儿。你说。山西他们有样东西落在仓库了，你得帮我拿回来。办不到。你不想要录音了是吧？不行。这是一段电话录音，这其中还包含了另外一段电话录音。你是纯粹拿来分享一下，还是征询一下我的看法？谈不上，就是聊聊嘛。那为什么不拿给督察？就这么一段录音里边，什么都谈不了，什么也说明不了，而且我也不相信自己。我说过去的自己，你怎么看？你已经呈现出记忆重组的各种征兆，轻微的社交障碍、重复性的梦境体验以及内在的人格冲突。虽然这也属于全脑型失忆的一种复原征兆，但目前我无法预测这种海马体的无序性自我修复是否对你的理性思维造成影响。你知道我要问的不是这些。可是我能说的就只有这些，单凭一段录音很难做出判断。
你自己怎么看？我希望这里面是真的，那就简单了，我直接自首就